徐国勇说的是民进党秘书长，他自己还主持节目了啊。他说呢，没有台湾光复节，有什么台湾光复节呢？当时台湾是日本殖民地啊，我们都是日本人呐、我们光复什么？我们被光复，我们要庆祝什么光复节啊？意思就是这样，所以没有什么光复节啊。那徐国勇讲的就算了，我觉得民进党就不要跳下去背书了。民进党跳下去背书，说呢这个对说应该向国际宣传正确的讯息，等于是替这个徐国勇来背书哈。那我不知道大多数台湾认同不认同。韩国也做了日本的殖民地35年了、香港也被日本占领过啊。那韩国人有说我是日本人吗？是韩国人有这样讲吗？韩国人会这样讲吗？香港人会这样讲吗？所以你当时是因为这个战争打败了，对，甲午战争打败了，马关条约把日本割出去了，所以台湾割出去了，把台湾割出去了，割给日本了。对日本来讲，你就是亡国奴啊，对不对？就是倾国奴啊，你什么？你是日本人，他真的有把你当日本人吗？真的有把你当国民吗？后来因为在推广皇民化什么，他有一个阶段嘛。那你真的自己认为是日本人吗？真的认为自己日本人？你不能说因为当时的中华民国是国民党执政，因为我讨厌国民党，我跟国民党有仇，所以整个都不承认了，这个很奇怪嘛。好吧，这个徐国勇说没有台湾光复节。国民党呛就说严重挑战宪政基础，有没有宪就是中华民国宪政为基础啊？你总统不在中华民国宪法上宣誓就职，你不是当中华民国总统吗？那徐玉珍委员说呢，有种就取消纪念日，因为光才说要放假，才恢复放假，现在又说要把它，所以又否认。那萧旭晨也出来讲了，说这个徐国勇应该退回中华民国发的薪水啊。罗志强说呢，总统府的牌匾干脆改成总督府好了，原来就是总督府嘛那另外呢，徐国勇说，中美共同防御条约是军事同盟，跟主权无关跟我们主权无关所以中华民国并不是主权国家，美国也不是跟我们主权国家签的这个中美共同防御条约。讲完就问说，那赖清德是哪国总统呢？因为徐国勇说台湾没有光复节，而且当时蒋介石是军阀，是接受麦克阿瑟的命令的所以呢，主要是台湾地位未定论了，他们在附和这个独派人是很高兴了台湾地位，我一再强调，台湾地位怎么没有定呢？早就定了。你去看看那个开罗宣言波茨坦宣言旧金山合约，其实讲的，尤其在开罗宣言讲的就是台湾澎湖等等是归还给 Republic of China 中华民国，是写得很清楚啊，还不是只是说给 China， 不是只有中国 Republic of China 写得非常清楚的所以呢，当然不是要归还给中华人民共和国，因为那时候还没有中华人民共和国呢，所以中华人民共和国也不敢否认这件事情呢。当然，就联合国开始成立的中美英法书就是中华民国，只是后来说代表中国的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不是这个中华民国代表权。但是当时历史上明明白白写的，当时就是还给中华民国，怎么不是呢？怎么会没有？怎么叫未定呢？未定是说老共今天说台湾属于他的，我们说没有，当时没有说要给你，这个可以这样讲，但你不能说他未定啊，定了很久，就是还给中华民国，怎么会没有还给中华民国呢？好不好？萧美琴说蒋宋美龄一生致力守护中华民国来推动台美关系，他曾经这样讲了那这台湾就是从蒋宋美龄就开始呢，这个推动中华民国跟美国的关系，我们看一下。徐国勇怎么讲？蒋介石是代表同盟国接收台湾，所以没有什么台湾光复节卖欧北共就在睽违24年，台湾光复节要放假一天，民进党秘书长徐国勇说：“不是不是这样麦克阿瑟命令蒋介石，听好用命令命令蒋介石代表同盟国接收台湾，是回归中国吗？不是。而日本抛弃台湾主权的时候，台湾主权未定了，那时候的台湾人是哪一国人？还是日本人说台湾人是日本人啦，而且蒋介石也不是中华民国总统。谁继任总统？李宗仁。所以蒋介石既然在中国大陆就已经辞职，他就不是中国的总统了。那个中国指的是中华民国了，不是一个国家的领导人，又有军队，这叫军阀啦。如果台湾没有光复，请问赖总统是哪一国的总统？请问民进党的官员遵守是哪一国的宪法？作为曾孙的台北上蒋万安话说得很酸，点名赖总统人民福祉为重，只是说。大罢免之后换了人，结果更用力在操作意识形态。
赖总统嘴巴上也说民生优先，但是民进党的秘书长却公开大搞意识形态。蓝营质疑民进党内部是否很错乱，因为副总统萧美琴16号出席台北国际妇女协会75届周年庆，才说肯定荣誉会长蒋宋美龄夫人一生致力守护台湾和中华民国，抵抗中国共产党的并吞企图，并积极推动国际合作。位置不同，论述不同，外界恐怕是有看没有懂。好，很明显。徐国勇这个讲法老讲啊，就说他开了节目昨天叫武清。我昨天看一下他的开始瞬间的直播，其实收视率并不好线上直播的人并不多那时候好奇说他到底有没有主持费啊？听说之前在某有台主持费蛮高的，他那民党中央到底有没有主持费啊？昨天内容大概媒体看起来是他比较像赖清德之前在大罢免时期的团结时讲的番外篇啦。他的论述说中华民国已经结束的是外来政权，然后又在讲大概就是延续长毛象那一块嘛，就在对于说日本殖民史的过度美化。老蒋大概知道，如果你现在讲台湾主权未定论，去看一下开罗宣言现在在哪里？是属于中华民国外交部所有，现在在故宫里面。所以赖总统如果真的是今年，好像我们已经多久，台湾已经很久没有在庆祝台湾光复节了，还好，包括巧芯委员，还有包括原之委，他们终于把台湾光复节，今年是已经国定假日放假了，所以巧芯委员讲得很好啊，这是徐国勇的认同徐国勇的，那台湾光复节连假3天都不要放了，民进党党工去上班吗？好不好？就这样子吧，事实是这样子吗？所以。如果民党真的有心的话，请赖总统、赖主席这几天就去故宫看一下开罗宣言怎么讲的嘛，不要只是说长毛象而已。所以，包括徐国勇他讲了大概有2个谬误啦。第一个在历史上的谬误嘛，就说好啦，你说老共是怎样？老共对于中华民国他就断代史嘛，他就认为说中华民国到1949年结束了。他对于8年抗战史也把它扭曲成14年抗战史，那是有问题的。在史学界也有对于这个观点也是不认同的。可是民党是要消灭中华民国他认为中华民国是不存在的老蒋来说认为他是军阀怎么呢？把老蒋讲成军阀？那你有没有继承到你中华民国？你有没有看看你现在拿的新台币上面写的是什么？你放假，你中华民国，你赖清德是中华民国总统所以拜托不要再用长毛象那一套史观了，这个并没有要接受了。所以你真正今年已经立法院通过国定假日，你要正视中华民国，你就要回归中华民国，落实中华民国宪法，否则最后你只在拼政治而已，拼意识形态而已。刚大家在讨论呢，包括无薪假已经增加到6000人、7000人了，美国关税怎么办？所以，如果你回到大罢免、大闹赛那一块的，只在拼政治的话，那攸关这民众、国计民生的怎么办？所以，我觉得这是民党最悲哀的事情，只跟童文成基本盘取暖而已，他完全没有要扩大他的支持度。来，这个郑浩宇，其实我讲说这个说光复节不要要去上班，这个严重了啦。其实真正重点是说，我们有这些国定假日，重点是什么？是节。不管是什么，春节也好，清明节也好，最重要的是什么？是节。对我们广大的劳工、一般的市民、人民来说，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节。好，那你不管前面的名义是什么，这些名义是什么，是我们这些政治工作者或者是国家政府机关，这个也许很重要，但对一般人来说。重点就是“节”这个字，有放就重要，就让大家是开心。不一定放假。那所以说，那我们之所以可以恢复这个人民假，其实也是在节有关，就是这是劳工我们希望大家能够多放假啊，这个薪水更多，放假更多。那如果我们能够帮你框一个国定假日下来，让你有一个节日可以放，这个。让大家都能够放假，这个才是要紧的。我觉得这是一个避重就轻的做法。所以说，我刚刚是在说你讲这个光复这个说要不要去上班这件事情是，我觉得我是说是严重的啦。那你说，这有关于说台湾是不是有个光复节这个问题？我觉得现在毕竟就是中华民国政府的体制。那但是你说在中华民国体制之内，我们有没有这个自由能够去谈论法律的问题？我们有没有自由能够去谈论历史的争议的问题？我们也许有一派的人说这个历史完全没有争议了，但是也有人一派认为说历史确实是有一些还有值得去了解、值得去探寻的地方。那你说最近 AIT
好，以直接回函给这个联合报，就告诉你说没有，我们真的觉得这个法律上面我们有我们的解释。那你就发现说，现在美国在做什么？在帮台湾做一些法律问题上面的一些开启一些讨论的开端嘛。从这里开始，你试着再去他要解套什么东西？在解套中国现在对国际的宣传。说中华民国就是被中华人民共和国已经这个给他继承了，已经被他这个吃下去了的这一种解套的这一种法律上面给你的枷锁，你要一一的去把它解开。那解开的方式不是马上直接再灌输一些其他的东西上去，而是说我们先试着用更开放的心情去看待当时的这些历史上面的争议，当时这些法律上面的争议。那我觉得，如果你是用这样子的心态去看待的话，你当然可以理解说，哦，那在这个大家在这些事情上面会有不同的看法，更何况。徐国勇秘书长是我们党的秘书长，他并不是代表政府，也并不是我们的行政院长，也不是我们的总统，所以他代表党的立场没错，党有自己的主张，有一个自己的这个 partisan 的意见嘛。但是政府归政府，总统跟行政院长、副总统所讲的东西，仍然是代表国家的立场啊，所以这边有冲突啊。刘律师，我想这个就是法怎样标准的胡说八道啊！哈，你执政党的秘书长出来讲话，然后执政党的相关的机关，不管是总统也好、外交部也好、陆委会也好，通通都不敢反驳。那这就是你民进党的立场嘛？好，那你说要解开枷锁，解开枷锁不代表你可以这个无中生有，然后那乱说一通哈。那刚刚其实赵大哥提到了，就是说开罗宣言其实讲得很清楚啦，他就说 all the territories Japan has stolen from the Chinese, such as Manchuria, Formosa 就台湾嘛哈 ，and然后 shall be restored to the Republic of China， 要还给中华民国。那民进党常常宣传就是说，开罗宣言呐，它就只是一个公报，公报不是条约，所以它没有任何的意义，不是这样的。它在国际法上为什么会有重要性呢？因为在波斯坦宣言里面就讲了什么呢？波斯坦宣言它就是国际的条约，它说 the terms of the Cairo Declaration shall be carried out， 所以开罗宣言的所有的条款都必须要执行。好，所以日本必须要接受波斯坦宣言，然后来投降。最后日本有没有这样做呢？这个是日本的，在和约之前，在1945年昭和天皇的波斯坦宣言受诺书，他就直接讲了，我已经承诺，好，直接受美国、中国、英国3国政府的首脑发表的波斯坦宣言，以及他所揭示的各个条项。所以换言之，日本已经接受了波茨坦宣言，也包括波茨坦宣言里面强调的开罗宣言必须各个条款都要执行，其中就包括了台湾必须要还给中华民国。所以你已经没有所谓这个开罗宣言是没有法律文件的这种荒谬的说法，这跟事实上的状况是完全不符的。而且还有一个，就是说这个徐国勇呢，他是念法律的是吧？律师啊，对，他是念法律的吧？绿色的绿。所以说呢，他对于整个的像条约啊、合约啊，还有那个事实的这个叙述也是错误的哈。比如说这个，除了刚才这个叶律师提到的这个部分之外，1952年啊签署的这个中日合约，中华民国的外长跟日本政府签的这个中日合约，明确的就台澎就是归还给，就是这样哈，它就是归还给中华民国它的这个有效的管辖哈，所以说他就这边胡说八道一通，台湾政治地位未定。就美国来讲，他现在呢是作为一种操作哈，操作说不承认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在国际上宣称的就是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呢是代表中国唯一的合法政府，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哈，他是不承认这个东西，但他是要作为一个跟中国大陆未来呢，再去谈到有关于台湾问题的时候，他把台湾问题拿来作为一个筹码嘛，哈。那我们自己的政府呢，傻里傻气的，而且是莫名其妙的，哇，高兴的不得了，去承认这个东西。哎，你去承认这个台湾地位未定，那你是怎样？你现在是伪中华民国总统，你是伪中华民国外交部长啊。所以这个是一个问题，这个是最大的问题。可是他跟这个徐国勇讲到说，台湾没有光复节，然后那个时候呢，我们呢是日本人，这个是两回事哎。你说在这个台湾光复的那个刹那，那个时候呢，我们是日本人，
那怎样？是战败国，我们都是亡国奴喽，我们都是大日本帝国的亡国奴喽。我补一句就好。不是难道莫名其妙2次大战在纳粹占领区下的法国人会认为我是纳粹德国人吗？对，这不是荒谬到极点了吗？这个是很可恶的，这个是一个很无耻的一个说法哈，就是说一个人呢没有国耻，没有国耻感。好，我们今天讲这个知耻近乎勇，那个耻呢是代表一种国耻跟羞耻感。哈，当一个执政党的秘书长讲出这么一个没有国耻感、一个无耻的这样子的一个谈话的时候，这个民进党的发言人还要去故意的把它跟什么台湾地位未定论啊什么东西扯在一起，然后呢去强调说啊，我们只是在民进党只是在解释一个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从哪一天中华人民共和国跟中华民国我们是主张他们互相隶属？完全没有嘛，哈！就民进党不要在那边打模糊战，不要在那边乱搅这些的概念。这个作为一个自己认为自己是亡国奴的执政党秘书长，民进党的人不觉得羞愧吗？然后还有这个，就再加上这个萧美琴，她今天不是在说啊，讲宋美龄如何啊？然后对于这个国际上这个是她创会的嘛？嘿，如果说套用这个徐国勇的逻辑的话，蒋介石是军阀哎，那你们干嘛承认这个军阀的太太对于中华民国有什么贡献？好吧，这个但许国勇他，我想他可能没有看这些历史文件，或是视而不见了。哦，他只想说，当时日本占领的时候，我们是日本的这个殖民地啊，我们都是日本人啊，所以呢，既然日本人，就我们是被我们叫什么光复呢？我们被人家打败了啊，我们还光复什么东西呢？哦，他是从这个角度来看。昨天陈永康将军呢传了一个资料给我，觉得蛮有可贵的。这是当时美国总统罗斯福的一个他的用纸，他的这边特别写罗斯福的 paper。然后呢，我就好奇，我说为什么开罗的这个公报有修改呢？这谁改的你知道吗？丘吉尔改的。丘吉尔上面改的。这上面就是刚刚叶律师有念嘛，他这个就是这个开罗会议的公报，开罗会议的公报就讲得很清楚，说日本把这个中国的领土偷去了，包括台湾啊、这个澎湖啊等等，所以现在要还给 Republic of China， 就还给中华民国，因为当时也只有 Republic China， 当时没有 People's Republic China 嘛，当时的 China 就是 Republic China， 就这么简单嘛。哦，所以为什么我们讲说中华民国是最大公约数，到底就在这个地方？再怎么样，它就是中华民国嘛，对不对？那而且你北京，你再不高兴，我也没有被你统治啊，我也就在大陆被你拿去，台澎金马还在我手上啊。我在这边行使我的治权呢，这个主权还是我们自己的，他怎么否认呢？他也很难去否认啊，最多不承认你啊，那怎么否认？对，我们才讲说互不否认，这个互不承认主权，互不否认治权嘛，他也不能否认你的主权呐，我就在这个地方嘛，所以你台独人是高兴，是说，哎呀，台湾地位未定论，我可以主张台独了，没有说台湾不是台独啊，你主张台独看看会怎样？休息一下再回来。那么陈志涵曾经被认为是战犯了，柯文哲给你坐一个车，所以他就被这个要求再押起来。那说如释重负哈，等等他为什么哈？而且轰北检的无限扩权哈。那另外呢，柯文哲带电子脚环呐没电了，所以呢查询电话就响了，他赶快接，审判长正在盯我，看我到底去哪里了，有没有跑掉了啊？然后柯文哲哽咽替李文忠喊冤，说呢检察官还去查赖清德的手机。检察官为什么不去查赖清德的手机？为什么不去抄小英商号还有扁帽工厂？意思说我选举的这些商号你们来查。那当时小英选举有小英商号，陈水扁也有扁帽工厂，那他们的账务清楚吗？你们真的查了他们吗？那为什么去查别人的手机，查这些什么李文忠啊这些手，为什么不去查赖清德的手机呢？是这个意思哈。那另外他引汉书了哈，他说呢，这个他对李文忠感到很抱歉，说检察官是这个侵犯隐私他说闺房之内有甚于讲错了闺房之乐了闺房之乐有甚于画眉者
画梅只是很热了，对不对？画梅之乐嘛，但是有比画梅之乐更热的就是闺房里面还有其他的乐趣。画梅只是开始而已嘛，画完梅呢，以后做什么呢？就个人就问检察官了哈。那这个李文忠说呢，这个当时橘子给他是一些800万嘛哈。说他是柯文哲是一组的，其他也不会知道到底钱哪里来的，到底怎么回事啊？我自己只负责转存了并没有去800万也不是我弄来的了哈。那另外陈志涵说毫无重点抹黑柯文哲的用人，认为这个北检传李文珍作证哈。来，志涵到底怎么回事？我先来讲一下这个历史典故，因为我觉得大家好像蛮好奇的。那其实柯 P 他昨天会在讲这一段话，他其实是在说他感觉到人民在这些非法的司法检调面前，其实非常非常渺小。因为过去的这1整年当中，其实检调就是拿着他的手机，还有他的 USB 所有的资料，一条一条的去看你跟谁传了什么讯息，你跟谁传了什么讯息。然后比方说我跟巧芯的对话，假设里面有讲到原知，然后他就跑去跟巧芯说：“哎，你知道他们2个在讲你什么吗？”就是故意去用一些挑拨的手段，或者是揭人隐私、疮疤的方式，然后在媒体上头去做法庭上之外的攻防，然后呢去揭露人家的这些隐私，而这些东西跟案情完全无关。所以他为什么当时会举这个汉代的这个金兆尹的张敞的故事？是那个时候张敞呢一度要被升官，结果呢其他的这个大臣就去上奏说，哎呀万万不可，因为这个张敞呢他是在闺房之内会帮夫人画眉的人，就去用人家那个家庭里头的琐事去告小状，类似这种意思。所以他就认为说我们的司法检调怎么会沦落到这个地步？那其实司法检调呢在过去的这侦查的这几天，包含了从抗告这个事件，因为跟我本人有关为什么我觉得昨天是如释重负？这个原因很简单，因为从上个星期一柯 P 交保出来之后，到了隔天，绿媒就开始操作，说因为我跟陈佑成议员跟柯 P 有接触，所以呢就认为他违反了北院的交保裁定。然后呢，就说这个北检就要来抗告，其实这根本就只是故意去设定一个不存在的事由，然后让北检去找这个找鸡蛋里挑骨头，然后来找到抗告的理由。为什么会这么说？因为呢，其实他已经把证人的范围无限的扩大了。我们在侦查期间，至少被传讯的证人有200-300个，可是呢，到了现在法院审理的期间，已经大幅缩小，而且重要证人几乎都被诘问完毕了。而我本人跟陈佑成都不在被诘问、交叉诘问的范围之内，所以我们要如何去跟柯 P 串证？还有串证的必要吗？根本没有，因为检方也没有要传我们，然后我们也不在后续要被交叉诘问的证人范围之内。我想这一点，叶律师也非常清楚。可是北检为什么明明知道？他们还故意要做这样的政治操作，显然就是要打民众党，造成我们之间内部的混乱。所以大家就会看到，在上个星期的时候，其实就有很多的这个风向非常乱，包含呢很多人说我是战狼小姐姐变成战犯小姐姐，就是说我会害柯 P 被关押回去。但其实我们自己的律师团非常清楚，这个法庭当中的攻防已经进一步延伸到政治攻防了。所以呢，当时我们的律师也很清楚的，在这个北院在开庭的时候，请北院再把这个裁决书呢，可不可以再更加明示一点？到底哪一些不能接触的犯的这个证人，我们把它正面表列出来。比方说，还没有交叉诘问过的重要证人，那不能接触，这个是合理的。所以呢，也非常感谢北院在这一次的裁定，其实真的是还我们一个公道。因为呢，他们北检的确是过于的扩权。那在这个扩权的过程当中，我还要说的一件事情，就是柯 P 有特别提到，为什么你不去查小英小铺？这个小英商号，为什么你不去查赖桑小铺？因为木可公司过去做的就是贩卖小物的行为，而这个东西就是商业的行为，跟赖桑小铺跟小英商号是一模一样的。为什么只有柯文哲不可以？为什么绿能你不能？小姐。其实我觉得这个事情就是，你如果今天可以成立的话，那以后检察官他想要做一个政治办案，我就无限的把这个人，那他身边所有的家人、朋友，他认识的人，我们一个人认识的人可能就对最多就是500-600个左右吧，你身边会有的。然后比如说我旁边有叶元之，然后我立法院的同事，我议会的同事，我的家人朋友，这都是列举的出来啊。你把它全部列为证人。因为你们都认识嘛，所以我全部都把你列为证人。那他今天他交保之后，是不是他就剩他一个人了？他没有任何人可以接触了。那所以说你的这个证人的名单，他必须你在他交保之后，他必须要是一个重要的，或是他还没有被问过的，或是他还有在这个刑事诉讼上面有重大意义的。那你也告诉人家有哪一些人不能跟他接触啊？不然他可能比如说我跟明贤讲个话就变串证吗？那他可能跟这个他可能有曾经被问过，
但他不是里面的关键角色。他就像刚刚志涵讲到的嘛，因为像那个什么，我再举个例子，像罗志强委员的这个陈冠安主任，他的主任陈冠安，那时候他的这个伪造文书案，他也有被找去嘛。那时候呢，后来我记得他不起诉吧，然后呢，他当时就。明明那些联署书跟他是没有关系的，但他也被找去。那找去之后也收他手机，收他手机做什么呢？就是看他有什么对话嘛。好，跟罗志强有什么对话？对啊，跟罗志强有什么对话？有没有什么金流啊？有没有什么跟谁？然后跟全部打开一次，因为他跟很多的这个政治人物可能都有 line 都有接触嘛。那假使说，你把这些好，我看到比如说他跟罗志强讲了什么，所以呢，我就把罗志强也叫过来问。那就问了之后也没问题，然后罗志强也回去了。那请问，那后续整个所谓的这个侦办伪造文书事件，都这个交保的人，他都不能再跟罗志强有任何的互动吗？不是这样子的嘛？否则我们今天检察官他要让你痛苦。他要折磨你，他要霸凌你，他要羞辱你，他只要把你周边所有的人全部列成证人，那好像这个人他就已经社会性死亡，没有人可以当他的朋友，没有人可以照顾他，没有人可以跟他说话。那我觉得检察官不应该是这样子的。谢谢他，周回来。